天哪！肖恩竟然命悬一线，肖恩大出血，陷入了昏迷。莉亚在旁边大叫着：“这荒山野岭的，附近根本没有人来救助。”莉亚呢，只能硬着头皮给肖恩做脚部的手术。死神难道要对肖恩复仇吗？大出血的肖恩能得救吗？这到底怎么回事？我们从头讲起。对了，说个重要的事，伯乐建了新频道，叫伯乐说剧，大家赶紧去订阅关注一下。伯乐的作品呢，会在两边更新，尤其是肖恩这种剧，已经订阅的在评论区打3个6，我看谁是铁粉。这天，肖恩在收拾衣服，莉亚问肖恩要去干嘛，肖恩表示已经连续工作3周了，我们来一场说走就走的旅行，我带你去森林野营。莉亚同意，于是两人一大早开车来到远郊的雨林，来到入口处，门卫呢竟然不让肖恩进，态度还挺凶，说是没有预约。肖恩有点生气，心想信不信我放被动技能。肖恩表示我查过攻略，里面有27个野营点，先到先得，不用预约的。门卫表示 There were 27 campsites at 6 a.m. by 6:45. 这是登记表，你们来晚了。肖恩还是想进去，莉亚表示算了，我们走吧。没办法，肖恩他们来到公共的野营点，肖恩和莉亚准备搭帐篷，里面有很多人，打球的、听音乐的，非常吵闹。莉亚不太满意，肖恩觉得凑合玩吧，能看树，能搭帐篷，晚上点个篝火啥的，氛围倒是就有了。此时，肖恩发现搭帐篷的好地方，正所谓面朝大海，春暖花开，这个角度啊，可以看到湖水。我们就在这儿建帐篷。肖恩刚说完，下一秒，这房着停的把好风景挡了个严严实实。肖恩和莉亚终于熬到天黑，附近都安静了。肖恩学土著人的方法，升起了篝火，两人准备吃烧烤。莉亚表示肖恩正准备撒播狗粮，忽然一声惊雷，竟然下起了大雨，两人十分的无语，这雨下的篝火是点不下去了，室外活动只能作罢。两人回到帐篷准备睡觉，肖恩告诉莉亚，想起了以前破公寓的滴水声，这样的节奏呢有助于睡眠。刚说完，隔壁房车的人开始吵架，肖恩找来耳塞给莉亚堵住了耳朵，两人刚要入睡，好家伙，帐篷开始漏雨，莉亚受不了接连不断的打击，这次野营太糟糕了。莉亚表示明天直接回家。莉亚决定睡车里，肖恩则留守帐篷。这接连不顺利的预兆，注定第二天要出大事。一夜过去，天亮后，莉亚看到肖恩乖乖的在餐桌前等自己，前面放着绿苹果，不时的还把玩一下。莉亚有点心疼肖恩，肖恩同意和莉亚现在就回家，但莉亚知道肖恩想继续在这儿玩一下，于是陪着肖恩去远足。此时，死神悄悄的尾随其后，两人往深山里走了3个多小时，发现一处风景不错。莉亚呢要给肖恩拍照留念。肖恩站在一棵树上，莉亚蹲下拍，这个角度能把肖恩拍得高大威猛。莉亚让肖恩稍微往左动一下，肖恩大喊一声，滑倒在地。莉亚赶紧冲上去，肖恩感觉到一阵剧痛，原来肖恩的左脚严重扭伤，脚腕都变形了。脱掉鞋和袜子，肖恩的脚骨已经错位，必须立刻矫正，否则血液不通，整个脚就会坏死。肖恩让莉亚帮他正骨，肖恩表示我数到3，你就把我的脚使劲往回搬。1, 2. 肖恩开始大喊，莉亚表示，可是在电影里一般都是抢先1秒，来个猝不及防。肖恩表示不要搞偷袭，吓得我放了一个被动技能，小病变大，这个咋整？莉亚让肖恩检查脚，肖恩看了看，表面看骨头复原了，但肖恩啊意识到不妙。肖恩分析，我以为是扭伤，没想到是胫骨后动脉撕裂。如果不马上手术，我这只脚就废了，到时还得截肢。莉亚一听就吓尿了，准备打救援电话，但深山老林里根本没有信号。莉亚想跑回营地打电话，肖恩却说来回往返跑步的话也需要4个多小时，到时我的脚就残废了。此时，肖恩忽然想到办法，他带着小折刀，跟手术刀一样快。帐篷维修工具里呢有尼龙线，用鱼钩可以当缝合针。肖恩让莉亚给自己做手术，但莉亚却不同意。肖恩表示这手术并不复杂。肖恩告诉莉亚，放心，我在旁边指挥你，只需要2、3针就能缝合。但莉亚呢还是不同意，动脉血管又不是牛仔裤，说缝合就缝合。肖恩不搭这个话茬，快去拿我包里的龙舌兰酒，那可以消毒。我的脚呢在1分1秒的死亡。见莉亚还是不动，肖恩生气了。
莉亚终于开始准备手术，需要的工具都放在地上。肖恩开始喝酒，用来麻醉自己的神经。莉亚呢，让肖恩可别喝多了，喝醉的话谁来指导我手术？肖恩表示放心，喝多少毫升我早就算好了，203.7489毫升。这瓶酒呢还要消毒伤口。肖恩看到莉亚放工具的位置不对，竟然指责莉亚，手术刀应该放左边，海绵应该放右边，针头和缝合线放中间。莉亚立刻调整，肖恩啊，能商量个事儿吗？别以发号施令的口气说话，我现在紧张得全身冒汗。肖恩回答，好吧，对了，就算我喝了酒，一会儿你切开我脚踝的时候，我也会极度疼痛，我可能会大叫，甚至晕厥，但你必须这么做。肖恩已经想到了最坏的结果。当然，什么都不做的话，我的脚也保不住，赶紧做吧。手术终于开始，莉亚用酒先把刀子消毒，为保证切得准，莉亚在脚踝上用笔画了一根2.5厘米的黑线。莉亚开始下刀了，肖恩会疼晕过去吗？肖恩疼的还是忍住了，一股鲜血涌出。肖恩指挥，快绷紧止血带，然后用海绵把血弄干净。莉亚在肖恩小腿的位置用布条把腿捆住，清理好后，莉亚发现肖恩表示很好，现在你只要用引线把边缘缝在一起，不过要小心。话说到一半，肖恩停住了，快把背包枕放到我头下。刚说完，肖恩竟然肖恩昏厥，莉亚急了，这可怎么办？手术才做到一半，还没缝合，再这样下去，肖恩会失血过多而死去。而此时，死神在一旁开始偷笑，这次终于有机会把肖恩收走。这一刻，我等了20多年。莉亚用力推着肖恩，肖恩根本无法苏醒，莉亚慌了，然后又冷静下来分析，现在伤口裸露，如果跑回营地去叫救援的话，肖恩一直在流血，将必死无疑。唯一的办法呢，必须完成手术才行。我可是肖恩的女人，在这紧要关头，如果是肖恩会怎么办？对，肖恩会开大。莉亚陪了肖恩这么久，耳濡目染也会一点点。莉亚开启山寨版的死神退位，旁边的死神都惊呆了，我去，这个女人竟然也会，但技能太弱，我要攻破它。莉亚开始缝合，她用钳子捏住鱼钩，把鱼钩穿入脚踝，开始缝合胫骨后动脉。莉亚用酒冲洗了下手，如果连线都抓不住，那怎么打结？莉亚想到好办法，她拿出神秘的东西，在手上涂了起来。这里考下大家，莉亚用的什么东西防止手打滑呢？莉亚开始穿针引线，在肖恩脚上1针、2针、3针，终于缝合好了。过了一会儿，肖恩缓缓醒来。莉亚笑了，死神却哭了。唯一一次让肖恩领盒饭的机会也没了。肖恩醒了，快跑！死神连滚带爬爬出了森林，看来是成功了。莉亚松了一口气，少半瓶酒一饮而尽。自己第一次手术还是给肖恩做的。莉亚去营地打救援电话，几小时后，肖恩上了救护车上。救护人员表示，莉亚的手术太及时了，虽然做得不完美，但动脉里有少量的血流，已经可以保住这只脚了。救援人员问这手术怎么做的，肖恩解释用帐篷的修理工具以及鱼钩，简直不可思议。莉亚开车和肖恩回了家，毕竟脚做了手术，需要休息几天养伤。莉亚表示，真是糟糕而又难忘的一次野营。肖恩还差点失去一只脚，但莉亚却很高兴，肖恩能带自己出门。两人靠在一起，人生又多了一次难忘的回忆。本集完，本期是梁毅系列。对了，大家去订阅一下伯乐的新频道伯乐说剧，伯乐两边都会更新，那边以说剧为主。梁毅的第5季可能在那边更新哦。已经订阅的，在评论区打666，我看谁是铁粉。本期问题：莉亚做手术时防止手滑用的什么东西呢？知道的发到评论区哦。看这集时，伯乐也吓了一跳。肖恩竟然让莉亚做手术，还差点失血过多，领了盒饭。这应该是梁毅系列里肖恩最危险的一次，比上次地震被困那次还要危险。还好莉亚比较给力，山寨版的死神退位也很及时。好了，本期内容就到这了，记得关注、订阅、点赞、收藏、转发哦。我们下次见啦，拜拜。